东方的太阳刚刚升起，金色的阳光洒向乳山银滩救助大院。当人们还在睡梦之中，而窦老爷却已经起身，开始了他忙碌的一天。为了给毛孩子一个整洁的生活环境，窦老爷认真冲洗着每一寸地面。4点开始起床，你帮忙一下。为了跟踪窦老爷的一天，爱心人士住进窦包大院，就是为了给大家呈现一个最真实的救助大院。像这样的场景每天都在上演。窦老爷在干活，毛孩子在身旁嬉戏玩耍。在爱心人士眼里，窦老爷是一个不爱说话，只知道默默干活的窦老爷。窦老爷说，大院的毛孩子是我们一条一条的救回来的，我从小伺候到大，每个毛孩子都是我的心头肉，我离不开他们。在窦老爷心里，能看到这些毛孩子自由地在大院奔跑，就是他最大的快乐。窦老爷说，我都会人脱轨了，如果不是还有家人可以说话，我可能连话都不会说了。每天都和狗在一起，一步也不敢离开，就怕这么多狗走后出什么问题而后悔。爱心人士说，看到窦老爷瘦弱的身影在大院一刻不闲忙碌着，每每感动不已，让人动容。窦老爷不经意的一句话，让爱心人士听了既心酸又心疼，那就是我每天穿再好看的衣服也只能给这些狗看了。就是这样一个老人，把大院的水盆、餐盘摆放整齐，一个犬舍做到了军事化管理，能把一份繁琐的工作干到完美和极致，窦老爷做到了。夕阳西下，忙碌了一天的人们赶回家，可是窦老爷却停不下来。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的坚持，没有大爱之人是做不到的。平凡的工作中彰显出人格的伟大。